搁大老远不仔细看的话，我还真以为地球破了个洞呢。真没想到这荒郊野外的，你看，竟然还真藏了口大井在这儿。这刚才碰见一位大爷，他说他经常搁这井里吃水浇地，那时不时的就能看见好多鱼在水面上游呀。你们说这种好事怎么就全被我赶上了呢？这喜欢钓大井的秘密都传到大爷耳朵去了。咱们来看看这口井是不是真如大爷所说的那样哈。你像这种口径越大的井啊，这估计深度也就越深，所以咱们杆子今天用个4.5米的，连环的挺岸柔情。主线咱们选个9元的1.0，咱们钓个3斤5斤的还是没问题的哈。我的乖，你们看，这还扛了2条大板鲫呢，这看这个头也得有个小3-4两了吧？我估计啊，这2条鱼应该是在大井里待够了，最后想不开自个儿了。别急别急哈，我这里来拯救你们。咱们先来挑一个漂。OK， 到底了。今天咱们调个6亩，钓个3亩。这边上可能有个台阶吧，也就2米多深。这中间的话太深了，咱就不考虑了哈。这井里的鱼常年也没吃点好吃的，咱们给它来点蜂蜜嫩玉米啊，让鱼吃点软和的。刚才我问大爷还有没有这种大井了，结果大爷一口气跟我说了10几个。突然觉得大爷你可真比吴燕子都帅。来，咱们赶紧整一个试试啊！为了节省时间，咱们饵料已经开好了，还是用这个香板的地鱼猫。这出子效果嘎嘎好呀！咱们先来2个错饵试一个，这不知道这中午头这鱼会不会起伏了呢？哎呀，来了！这条大井就是得劲儿，这连动不用动。哎呀，这有没有口？第一个就知道了。再整点水先。OK， 这第一条不大，先压压桶吧。来，继续啊，咱们就朝着边上钓就行。这鱼全在边上游呢。来，哎呦，我的妈，这暴躁的很呢，这漂都下不去。这一般爱接口的鱼个头都比较小，这小孩子嘛就爱贪吃。来，哟哟，这条可以啊！哎呦我，真有劲儿啊！这杆子手感确实不错呀。来吧，我的个，这条多像话呀，金灿灿的，多漂亮呀！这越钓越大了啊！这鱼口快的情况下，咱们还是用拉饵钓吧，这鱼吃起来入口性还能好点。来，嘿呀，大白条，好久没钓到这玩意儿了，去，来了，哎呦，这里鱼还真够多的呀，这才钓多长时间呀？进去。哇塞，又来大的了！哎呦，还挺能折腾啊！来，起飞！这条不错啊，这条活力蛮大的还。哎呦，沉下去了。可以啊，这回上的个子都不错。哎呦，你看，这还没到底呢，又想吃。咱们放口再打哈。来，嘿嘿，这下看见往哪跑。进去。哎呀，又来。哎呦，这条也蛮大的啊！看来我果然想的没错，都在井里待够了，这是。来了，哎呦，我的鬼！让你使劲游，我看你能游哪去？来吧。这老老实实上来不好吗？这非得跟我试吧？啊，就你这小体格子，这边上钓的个头都太小了，没啥意思。咱们钓深一点，
咱们把饵料换成麦粒儿啊，咱们看看个头是不是能上的大一点。这不就来了吗？哟，哎呦，这个头果然挺大的呀！饵料不吃，竟然吃麦粒儿，你咋想的呀你？没，这大中午头的鱼群还能这么暴躁？你说？哎呦，这条也不小。哟，来了！哇塞！哎呦哇，这还是2条啊！这是不想让我走了呀？哎，掉了一个。不过还好哈，还大的没跑。嘿，真不老实呀你！进去。行了，不整了，我看这鱼都快躺平了，我再钓一会儿，这鱼都嘎了。今天可能是来的有点晚，这水温上来后啊，这大点的它就不愿意开口了。这口井的鱼情看是真不少呀，这大中午的还能这么咔咔连根，就钓了这么2、3条大人的。今天钓的也蛮过瘾的啊，咱们过2天去大爷说的那10几口大井看看。这周边我看也没什么大水面，还是给你们倒回去吧。